主席，本席想邀请部长。李部长。杨委员好。部长是。今天呢、是讲精改啊、是。精改了以后，目的就是要有钱啊、那么我们就来讨论昨天的议题啊，继续啊、是。我们这个五都啊，财化法十年，大家一直谈，谈不拢。因为无一管钱欢喜的，这敢那你阿公啊要分钱用人哦，分了袂到达，所以大家都无欢喜。在你的立场，当然他们给你弄一个4月1号愚人节啊，你是第一名，我觉得啊，这个对于你来讲啊也是很贴切，因为啊要分钱后人个阁无欢喜，啊都敢那你去打你。哦，其他不哦，所以这个的确是愚人节的第一名了。这个事实上对我反向的一个思考了哈、不过我们实际上来讨论哦，这个五都，就因为五都财化法非改不可哦，因为直辖市跟县辖市它基本上是有不一样的地方，功能不一样啊、功能职掌都不一样，各方不一样。对对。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，还有一个，目前的五都特色也不一样。所以部长，你是安怎得到迄个什么的愚人奖？问题出在家，因为台北市的都市形态，跟我台中县的都市形态，跟台南县的都市形态，跟高雄市的是完全截然不同。对，没有错。就诚如说，地治法之后，有可能直辖市未来的区，哦，那么一个里长是爱12000人，但是本席举一个例。如果像台中县的和平乡，哦，我们只有8000多人，那我一个和平乡就只能一个里，你想安内通不？比如说我一个大安乡，它只有3万多人，那等于它只能够2到3里，这个似乎也不符合。所以每一个地方有每一个地方的特色，哦，在这样情况，本席首先来跟你请教。劳健保扣除400，我们劳健保的部分呢，如果照你们目前最后一个版本计算，你卖每次我来讲，啊，都加一数啊，阮台中县的都加一数啊，讲都加一数啊。如果依照目前劳健保的部分，那么附加的这个是414亿，那么在劳健保补助地方304亿当中，光光台北市。就拿了124亿，哦，如果说依照你目前的机制，那么跟地方的特质似乎会矛盾很多。这一个，第二个，农保老农津贴的问题，台北市没有这个，我台中县市、台南县市，我的农保老农津贴，我们本来出10%，你今麦叫我。农保爱30%，老农津贴，阮只赢直辖市之后，阮爱出50%。美其言告诉我们，我中央为你，哦，出70%跟50%，公式计算起来，我给你的钱比较多。但是我们的农民问你一句话：我无升格，等于干那出10%，因为基本数不变。那你现在要我们出30%跟50%？是不是专门来欺负农民？应该不是啦，我想这个跟委员报告，基本上讲起来，财政收支方案法里面的统筹分配方案只是4种裁员之一，哦，4种之一而已。那基本上地方政府有4种裁员，他自己的地方税的税客收入、统筹款、分配款，啊不，补助款，还有他税外的收入，所以必须四个一起看哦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就是刚才回应刚才委员说，只要那个最关键的问题。以前大家觉得北高两是分43%，形式上看不公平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也觉得这个要改进，所以这次通通改成同样的一个基本的公式，它基本的收入、基本的需求，这是来算一个基准。那另外还有一些其他特殊的都在做调整。当然，部长还有特殊做调整，是是，比如农业，我们的老农津贴、农保，你们要调整。这个我报告一下哈。为什么跟老农这个健保跟老农金是不一样的？因为健保它是用公司所在地算，就像台北市也好，高雄市也好，甚至台中也是一样，它是用公司所在地来算所有的这投保的人。但是农保它是在籍的，就本身很清楚，没有争议。所以为什么以前到现在对农保没有争议啊？因为很清楚。
那健保那很清楚，问的明明爱增加40%跟20%，所以那就会算到那个基本需求里面去嘛，就算那个公式里面，就会把这个算到基本需求里面去呀。说这里委员可以放心，我们是看结果啦，那个细节非常基础。我要那放心，我们先看结果就好。我刚才问起草，问的农保一直一直跳掉地啊。我们先看结果嘛。那放心，我们看结果。结果来，对，本席就要跟你讨论一下结果。结果的话，平均值直辖市每一个人分配17000。哦这个、我台中县你给他分给分多少，你给他分13498块，这边怎么报、哦我这个、你给他报到17000，我没意见，没问题啊。我先看，因为数字有很多的角度，我先看总数好了吧。今天财法修正之后，台中县市加起来，你讲我58%，我平均值每一个人只增加3700块、啊那个、我比台南管区的更少，台南管区还有4400块。但是问题，委员，你看平均个人是一个数字，那看总数呢？你总数是增加98亿、啊，你哪在剩安那里？对不对？那因为它分总数跟平均我都干嘛做呀？因为还有别的东西呀、啊，它基础不一样。别的什么东西？无你讲啦，你给他报告我平均我免比人家做，直辖市一个都17000，你给他报告17000搞，你给他我13498块。我你还阁欠我，部长你欠我，哦、你欠我3502块，乘以我拢总300万人，你爱钱用我。因为每个县是完全不一样嘛，所以这个它一个基本的公司，我这里所讲只是统筹跟补助款呐、啊。那你地方税的税扣是不是要还给中央呢？所以就变成4个东西要一起来看，一起来看，只是看一个统筹款，只是、啊、地方税不是大家一致的嘛？对对我该当爱出寡税，我买是出的、啊，没有错、啊，那我爱不出的，没有，所以我那个是统一性嘛。还一点，我这里还是现在部长、那个啊，现在我们针对这个问题啦，是，基本上那令有通给出来，直辖市平均每人的满钱，啊，你今麦我台中管区合并起来。我安怎比我嘛第三大管区啊？哦，你甲我创一个每人平均统筹分配款，我13498块，你欠我，你欠我这个3502块，一个人，你变哪报我？你用其他三部分你报我，你来报我。那假如要这样算的话，说真的，也许不会合算，为什么？就总数来讲，台中县市是增加净增加53%呢，净增加53%。部长，我跟你讲哦、欸，你到目前讲的，跟您的人员提，我无一概数字多的咯。不会啦，我们有不同的角度。刚刚拿一张不同的角度，我到这边看到几个角度。刚刚拿一张来，刚才昨天给我的是34%，早上给我的是48%。刚刚给我在楼下我咨询给我58%，你是讲我要背个止损，你凊彩入场58%的话，今麦保长你甲我讲53%，都要跟我年民国53年生的一样。我赶快啦，因为有的是总数，有的是个人的。我为着阮台中关的钱，我嫌年龄都讲出来啊。不过这点啊、哦，我想委员可以放心啊。说真的，我要那放心，啊、你大概讲的拢无共答啊。我12月25号欢喜拍博啊。庆祝要升格为直辖市、啊，结果你搞我钱进算袂清楚，我怎么让他升格为直辖市？不会啦，因为这个东西哈、哦，它是一个总数的观念，个人平均的观念，是统筹款的观念，补助款的，看你又讲哪一个东西、啊。我不管你什么观念，我就是袂在比人家少，安得掉啦。总数比别人多了，平均值比别人多了。那那平均值比别人多？是啊，对不？总数竞争。那个新北市偌济？你给他讲出来，74%。因为他人召集人底下，他人多很多、啊。我跟罗明才讲比最多啊，是，虽然比我较少岁，照你讲我分较多呢，哦、对吧？要这样子算哦。新北的多少？74%，宜兰的加一些，对吧？65比66，你也可怜我，我99个宜兰，即马剩61个，我大行拢比人较少呢。总体的东西啦，当然基本总体基本的总体，他们增加74%，我增加，这么到对问台中管区增加多少？是啊，我可以告诉你几个注释。你给他讲者，因为你讲跟你讲拢无共。增加98亿嘛，净增加53.31%嘛。53.31%，这有进口无？这有啊。啊，恁大都那相提有歪啊？不，那个给你的是另外国库数诶，你提一张58%来骗骗的安尼哦。不是啦，不可能的，我们不可能骗委员嘛。58%。
对呀、啊，资料还在这啊，五十三，五十三点三一啊，九十八亿嘛，净增加嘛，你现在恁计算的是五十三点一的对啦，五十三点三一，这是就五十三点三一总 total，、啊、然后净值增加九十八，对，这是总数的一个观念、哦。最后我要跟你讨论一个观念哦，因为有问题两管区，我的病，我的下下是哦，这拢还未计算入来嘛。以后我们的大学成为国立大学，现在就国立大学了，不是高中职啦。是。那以后这一些都归为私立高中职。就是钱全同时下设吧，然后看看怎么去调整这。啊，你现在 53.31% 有没有加这一些？这个就是后基本上是要把这个算进去，不然不叫直辖市啦。所以你现在 53.31 有没有包括这一些？有包括这些，基本上是有包括这些。对啊，那你要再给相应话。没有。这本来就是直辖市升格，你就要业务增加，业务增加才能增加钱、啊。业务增加对啊，对呀、啊啊，所以这样嘛，计算里嘛嘛，对呀、啊啊，包括医院、啊啊、学校总计算里嘛。相关的这些直辖市的。啊，你搁要介绍我？你头先那讲农渔农保是哦，以涉及。农保是算在那个基本需求里面。基本需求啊，对哇、啊欸，但是别人台北市都无这个基本需求啊。没有没有，所以净值扣掉啊，扣劳健保的啊，健保的部分啊，伊都无啊，伊都无，他没有，他就啊，你变那部分啊，阮管理干那，阮县辖市都出10%呢，你这种云林县嘛出10%，你彰化县，阮伫隔壁嘛出10%，苗栗的嘛出10%，对啊，所以健保的部分全部由中央来负担。我正在讲农保。农保因为每个县市不一样，它没有这个争议嘛。对呀、啊。现在没有这个争议啊。啊，这边那解决啊，啊那我要我先给应该要欢喜，我搁甲我扣钱的。事实上是给钱给地方了嘛？现在全中央释出900多亿分给地方，每个县市都增加呀，只是大家增加的绝对不够啊。你今麦听无我咧讲者，我今麦针对农保跟你讲。那么这个制度没有问题啊。阮都有特殊的，干那这类花农保占税。哦哦。对吧？他没有争议嘛。苗栗的嘛出10%，彰化嘛出10%，在阮隔壁。因为他不是直辖市啊。啊你对呀、啊，啊你今麦你直辖市台北市都无农啊。不是。对吧？制度上，啊，你不会在管区，啊，那制度也在改啊，不然老财政收支弯弯，那得改。所以后面有些特殊的条件在做调整嘛。啊，特殊条件你也敢报啊？大家一致的东西一致处理啊。一致，但是特殊条件情况，今嘛正式是给你建言是农保的部分哦，你来报阮老农福利金，你来报阮。哎，阮的特色，那整个每个农保的制度、啊、特殊情况嘛，对吧？是全国一致的特农保的制度的问题啊。对啊，啊，所以你先给开了，袂用个讲我管区，我是管我出10%，我底下区就出50%。所以算因为这是我们特别情况嘛，你要从保安讲保安就丢了。对啊，算在基本需求里面哈、哦。谢谢，谢谢二位。